小鬼，又想……啊，时刻准备好了。上一次说起来，为什么只有我的刻印是金色的？一定不会生气吧？开始行动，走吧。电闪雷鸣之刻准备好了。激斗秒断，不会很难。让雷鸣抵挡所有的罪孽。雅依小姐，听说是凯文让你到这儿来的，对吗？是的，他说我会在这里找到自己的答案。但，我感觉他还对我，对这个时代的人们隐瞒了很多东西。我能够理解，天生的战士就是这样，以一己之力背负所有。但这或许并不是解决问题的方式，而且还会让一些人为他们感到叹惋。华，你们所说的烛火英杰，曾经真的作为一个小队存在过吗？很难想象，有什么能把这些人团结在一起。即使是像对抗崩坏这样的目标，更何况在我看来，你们当中的某些人似乎根本不在乎崩坏。是艾莉西亚，她对这件事的态度非常积极，对于那些拒绝加入的人，她都会亲自去进行劝说。我不知道他具体用了什么方法，但从结果上来看，他成功了。他的目的呢？以我对艾莉西亚的了解，他会去做一件事的原因，往往都只是因为他觉得那件事有趣而已。有趣，这个词能掩盖的东西实在是太多了。看来你还足够清醒，但我还是无法回答你的问题。艾莉西亚真正的目的，永远都只有她自己才会清楚。
就是那种噪音，是伊甸，他会……没错，我已经见过他了，很优雅的人。优雅？那只是被撕碎之前的表象。我还是回战场上去吧。无论是看到伊甸，还是听到他宴会上传来的乐声，都令人生厌。他给我留下的印象很好，但你似乎……好？哼，他的确足够好，甚至胜过我一筹，做出了我没能做到的事。但所有的反复无常都不可原谅。如果不是他在黄金庭园中有些特殊，我绝不允许他和我存在于同一个空间。从你的神情来看，你似乎总在等待些什么。有其他人对你这样说过吗？等待，对于此处的我们来说，又能有什么意义呢？时间在这里已经凝固，一切都是终止的定数。你们都喜欢有所隐瞒，对吗？还是说在这里，我不应该相信自己的判断？不，雅姨小姐，你没有看错，但那种神情只是一种习惯残留的痕迹。等待，曾经那是我用以谋生最重要的技巧，却不再是我现在的目的了。总觉得这里的人似乎都拿你没什么办法，就算是千劫也不例外。
道不是因为大家都很喜欢我吗？当然啦，毕竟英杰们都是些善良又可爱的人，和同样善良可爱的我很聊得来呢。而且呀，用就算是千劫这种说法可不好哦，很容易就会让人误会，以为你对他有什么偏见呢。失礼了，我没有那种意思。嗯，我就知道牙医是和我一样的好女孩，肯定不会在背后说人坏话的。而且千劫呀，他其实也没有那么可怕，只要用对了方法，你就会发现他也有着乖巧和温顺的一面。乖巧温顺，抱歉，我实在是无法把这些词和千劫联系到一起。那肯定是因为你还没能真正走进他内心的世界吧。不过没关系，还记得我之前送给你的那本书吗？那本《千劫面具一百问，从入门到精通》。照着书里的方法一步步实践下去，我相信你也能很快成为像我一样的千劫大师。我已经拜读过了，但我不认为其中的方法对每个人都适用。换言之，在与你相处时，千劫所展现出的那种不可思议的友善态度，其中必然还存在着其他理由。其他理由？有这种事吗？啊，如果要说的话，也只能是那件事了吧。嗯，他呀，在刚被鹰带回烛火之额的时候，就直接被判定为一种威胁，丢进了至深之处。至深之处？但这样未免对当事人有些不公平，所以我就亲自到至深之处走了一趟。说实话，那地方又冷又暗，实在不是个适合招待客人的地方。而千劫，他的活力与热情也不应该就这么浪费掉。于是，在和千劫达成了某些约定以后，我就想了个办法，把他从那里带出来了。约定，或者说是承诺会更准确一些。千劫这个人呀，他总是很看重这些事情，可能这就是男子汉的坚持吧，我也是之后才知道的。只要是他做出的承诺，无论发生什么，他都一定会去兑现。当然，他也会这样要求别人，所以牙医，你可一定要小心，不要随口就答应千劫什么做不到的事哦。不然的话，唉，那么伤心的千劫，没有人会想看见第二次的。你好，来访者。好久不见，苏。你似乎很少会主动出现在这里。存在于此的我，不过是听会一瞬的虚像。既为虚幻，那又何必频繁现身于此，去干扰你的决断？
但你的同伴们似乎并不这样认为，其中的某些人甚至表现出了很强的侵略性。请原谅，但那或许也正是他们曾经为人的证明。所谓我见我值，本就并非谁人都能看破，存在于此的我等亦是如此，但却也正是如此，才能让人得以在虚臾浮生之间绽放独一无二的光华。我能理解，但理解并不代表着认同。这也正是你应有的立场，来访者，无论身处此地亦或是在现实当中，都应如是。现实，我曾在现实中见过真正的凯文和华，他们仍在以不同的方式影响着这个世界。但是苏，我想英杰中的幸存者应该不只有他们而已吧。抱歉，来访者，对此我也无法给出一个准确的答案。若是一切顺利，真正的苏此刻应该仍在协助凯文执行烛火之蛾的诸多计划。但既然你在步入此地之前并未见过真正的我，那想必现实之中定是已经发生了某些我也无法预见的变数吧。在你的预见之中，都有谁成为了新时代的先行者？凯文、伊甸、梅比乌斯、阿波尼亚，以及我自己。在我的预见之中，我们分别背负着不同的使命，各自在新时代的大地上奔走着。当然，这当中也有一些人不可知不可测。梅比乌斯，梅比乌斯与其说是预见，不如说这更像是我的判断。他对于生命的研究已经深入到了无法回头的地步，死亡对他而言更像是一种可以掌控的选择。我从未遇见过梅比乌斯真正迎来死亡的未来，即便文明皆已消亡，他的生命也都未曾消散。或许唯有立于人质之外的存在才有可能彻底夺走他的生命吧。又或者，不，如果会做出那样的选择，他就不会再是梅比乌斯了。
这应该是属于你的东西吧。凯文，这是认知的空间，你和他之间的联系是掩盖不了的。你是从哪里得到他的？就和我在这里得到的其他东西一样。我不想再这样举着手臂了，物归原主。你自己留下吧。你确定吗？他会出现在这里，那么在你记忆中一定占有很重要的位置。这看上去是一枚袖扣，故人所赠，还是它原本就很特殊？我的确说过自己不会有所隐瞒，但这不应该包括我的私事。我不想浪费时间谈论这件事，你应该去问问真正的我，也许他会有兴趣。那不可能，凯文，在我眼中，他已经成了一块顽冰，执念和沉默甚至凝固在了他的血脉之中。如果现在重新生成他的记忆体，这枚袖扣是不是还会出现在这片空间？我很怀疑。那么，他和我就没有什么区别？为什么你从来不愿谈论自己？在你身上，究竟发生过什么？
我不知道这是不是偶然，但在这往事乐图里，我似乎一次也没有听到过凯文·卡斯兰娜这个名字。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这是你的名字，凯文。在来到这里之前，我一直都是这样认为的。但现在看来，真相似乎并非如此。我对此并不知情，我还未曾遇到会直接称呼我名字的后继者。而且，我不明白，这对你在乐土中的旅途有何意义。如果你不是在刻意隐瞒些什么的话，我有一位朋友，他也拥有和你一样的姓氏，你们之间或许会存在某些特殊的联系。姓氏，我不知道这个词代表了什么，但如果他指代的是你所说的卡斯兰娜的话，那么他就从未曾在那个时代里存在过。姓氏就和凯文一样，他也是一种标志，只不过他会更多的去强调血缘与家族之类的概念，而卡斯兰娜他所代表的也正是这样一个特殊的家族，或者说一支独一无二的血脉。而他与你所共有的这个姓氏，也让我有了一个不太可靠的猜想。凯文，你究竟是如何看待自己的后代的呢？如果有机会见到他，你又会对他说些什么？我不可能会拥有什么后代，雷电牙医。但如果你想知道的只是这个问题的答案的话，你无需在意自己的血脉，属于我的罪责都将由我一人背负。我要说的只有这些。果然，总是以为自己一个人就能背负所有。这种令人讨厌的心性，果然也是卡斯兰娜的一脉相传。
看来你的确没有主动和人打招呼的习惯。你曾说过自己会为后继者提供帮助，难道缄口不言就是你提供帮助的方式吗？雷电衙役将人们推向歧途的恰恰是不谨慎的发言，在我看来那不能算是帮助。知无不言能否算作帮助，我也不能给出结论，但你现在的态度可以算作妨碍，这倒是毋庸置疑了。你到底想问什么？有一些问题也许只有你才能给出答案，比如我们所面临的崩坏它究竟是什么。无论如何，钱文明在各个方面都比我所处的时代走得更远，在这一方面的认知上应该也是一样，而在我看来这甚至比你们留下的种种科技更有价值。如果我们知晓答案，梅就一定能创造出确保胜利的手段。在我看来事实就是如此，无论是世界蛇还是存在于现实世界的你，显然都对圣痕计划拥有必然的信心。这就是问题所在，我并不知道你们的信心从何而来。在这一点上我并无隐瞒，后事另当别论，但你现在见到的我并非知晓一切。如果在此之前我们就已突破桎梏，那这座往事乐土就没有存在的必要。
一，等你好久了。有一个问题已经在我心里很久了，你使用的武器有什么来历吗？看起来很厉害呢。没有，它在我的家乡被称作刀，只是很寻常的武器。我记得鹰使用的也是同样的类型。这我当然知道了，我的意思是，像你这样无所不能的可爱女孩，怎么也该用神之剑当武器才对啊。至少就我所知，适合我的神之剑很少，武器也并非战斗最重要的部分。而且你不也一样吗？还是说在与我的战斗中，你甚至没有使用自己真正的武器？真正的武器？你指的是我的美貌和魅力？这是有原因的啦，就像你说的，适合我的神之剑同样也不多。哦，应该说是没有才对。而正因为其中的大多数我都使用过，所以才会对没见过的那些特别好奇呢。没见过？神之剑中还有你没能见到的存在？当然，他们又不是在同一时间被制造出来的，甚至应该还有直到我们的时代结束都没能问世的类型吧。我猜的。哦，对了，说到这个，适合你的神之剑，至少在我的审美中还是有那么一个选项的。Thank you.
知不觉，雅姨已经在我身边待了这么久了。怎么样，喜欢上这里了吗？还是是喜欢上了别的什么？嗯？你明明知道，如果不是因为某些人在刻意隐瞒什么，我早就可以离开这里了。嗯？你说什么？我只听清了第一个字哦。嗯，算了，就把它当作回答吧。哎呀，不要露出这种表情嘛。需要我教你一些小动作、小表情吗？能让一个人变得更受欢迎的实用小技巧。比如，在每一句话的结尾加上一个哦。哦。啊，不对不对，不是哦，是哦，哦。啊，这也可以理解了，我也有过稚嫩笨拙的时候呢。粉扑扑的羞涩少女时代，总是令人不堪回首呀。你有过那种时候？嗯，让我想想，倒是也有留着短发，穿得像个小妹妹的时候呢。不过那时，大家就已经很喜欢我了。嗯，这么说的话，似乎没有过呢。没办法，我就是这么讨人喜欢呀。不过，你提醒了我，我在这里获得的所有信息似乎都未提及你的过去。艾丽西亚，你是如何加入烛火之额的？在那之前，你又是什么人？哎呀，突然问出这么大胆的问题，连我都脸红了呢。我当然明白雅姨想更进一步的焦急心情，但少女的心房可是非常娇羞柔软的，要好好呵护，不能心急呀。所以你不打算回答我吗？我像是这样的人吗？像。答对了，我怎么会拒绝雅姨的请求呢？只不过有些事是不能一蹴而就的，让我们慢慢了解彼此好吗？Thank you.
对，当然是我告诉他的。否则的话，就算是让梅比乌斯再去找一万年，他也发现不了那里。但我没有想到，他竟然是让你替他去的。怎么，他害怕自己会在那里冷到冬眠吗？不要激动，千姐，我们并没有在那次调查中得到任何具有实际价值的信息。我们？你和梅比乌斯什么时候走得这么近了，英？啊，等等，我知道了，这次也是他让你来问我的，对吧？喂，梅比乌斯，别藏着了，出来吧，让我们好好聊聊。别喊了，千姐，他不在这儿，这件事与他无关，是我自己要来的。哦，也对，我差点就忘了，在喜欢调查某个人过去的经历这一点上，你和他本来也就没什么区别。不过，至少你没他那么烦人。想知道什么就问吧，当然，回不回答，我说了算。那仿佛祭祀场一般的地方，千姐，他对你来说究竟意味着什么？他曾是我的家，是一座囚笼，一片战场，是一切苦难的根源。但在我离开那里时，他就已经什么都不是了。完成。这真是个神奇的地方，不是吗？它让我们的灵魂跨越时空与此。走吧。电闪雷鸣之刻。完成。
我已经见过梅比乌斯了，凯文。你不必向我讲述自己的行程，雷霆牙医，这毫无意义。但有些问题，也只有你才能给出答案。鹰姐们的领袖。你想知道什么？梅比乌斯，他所流露出来的疯狂与恶意，让人实在是很难相信，他也是鹰劫中的一席。还是说，这其实只是因为他创造了这往事乐土，或者，只是因为他也是那场惨剧的幸存者之一？你的怀疑根本就没有必要，雷霆牙医。在来到这往事乐土之前，你就应该已经知晓它存在的意义了。存在于此的阴劫，无论选择了怎样的道路，最终的目的都只会是战胜崩坏，这一点毋庸置疑。而梅比乌斯，他也同样如此。只是他所选择的那条道路，能够理解他的人的确不多。那，艾莉西亚呢？你犹豫了，凯文。为什么？你想说什么？在见到艾莉西亚的时候，梅比乌斯对他使用了一个非常令我在意的称呼，背叛者。虽然在我看来，梅比乌斯并不可信，但你刚才片刻的犹豫，却又无疑是在肯定这个称呼的真实性。所以，梅比乌斯说的没错，艾莉西亚，他的确是背叛者，但他也从未曾站在过任何与人类相对立的立场上。由始至终，他所选择的道路都未曾有过任何改变，而他的目的也同样如此。早在我们相识之前，他便已背上了苦难的十字，而这却是我直到最后才发现的真相。我不想继续谈论这个话题了，到此为止吧。凯文，刚才有一瞬间，他的语气变了。我还是第一次看见这个男人如此痛苦而又悲伤的表情。艾莉西亚，在你和凯文之间，究竟都发生过什么？听艾莉西亚说，千杰是被你带回诸侯之额的。嗯，但那其实并非我的本意。嗯？我是在执行一项任务的途中遇到他的，那时我们之间发生了某些冲突。那时的千杰应该还没有成为融合战士。但那时的他就已经有了足以与身为融合战士的我交手的实力，而这也正是高层们决定让我将他带回烛火之额的基地，并将他关押在至深之处的原因。至深之处，艾莉西亚也曾提起过这个名字，那究竟是个怎样的地方？
很抱歉，牙医小姐，我并没有亲自去过那里，无法给你一个准确的答案。我还以为相比于其他人，身为独勇一员的你会对他更为熟悉。不，你误会了，置身之处与独勇并没有太多的关联，我对他也只是略有耳闻。但我能够确信的是，他无疑也是烛火之蛾的阴影之一，而且他很可能就是其中那最为深邃幽暗的一角。所以我不建议你再继续深入调查下去了，牙医小姐，踏入至深之处对你来说并没有任何益处。但如果你执意如此的话，你或许可以去问问曾经被关押在那里过的英杰们，我相信他们一定能给你一个更为准确的答案。比如千杰，还有梅比乌斯、阿波尼亚。阿波尼亚啊，看你的表情，你应该还没有见过他吧？这或许也算是一件好事，毕竟能够理解他的人实在是太少了。说吧，小白鼠，这次又是谁和你说我的坏话了？不愿意说吗？没关系，那就让我来猜猜看好了。让我想想，是艾丽西亚吗？不对，那是鹰。也不太像。千杰应该也不是吧。会是谁呢？是我不小心摔倒了，你可是要负责的。差不多就到此为止吧，梅比乌斯，我没心情和你玩过家家。切，梅比乌斯，我一直无法理解，你为什么会对改变后继者表现得如此积极。甚至你常常会让我产生一种错觉，存在于此的你，你的目的或许从一开始就不是为了传承，而是为了改变。但这种改变对身为记忆体的你们而言应该是没有任何意义的，除非梅比乌斯，存在于此的你真的仅仅只是一段往日的记忆而已吗？雷电牙医，你还真是只聪明的小白鼠呢，我对你越来越感兴趣了。
没错，从一开始这里就不存在什么梅比乌斯的记忆体。现在在你面前的就是唯一的真正的梅比乌斯，也就是真正的我。不信的话，要试试看，来和我握个手吗？这并不能说明什么，梅比乌斯。虽然我不清楚具体的原理，但我应该也是可以与乐土中的记忆体有肢体上的接触的。哎呀，居然没有被我的话给吓到呢。小白蛇，你表现得很棒哦。看来和你相处的确还是要多加小心。啊，绿哲姐姐，你在说什么呀？人家好像有点听不懂了呢。如果我没猜错的话，千杰，至深之处，它应该和你所说的烛火之蛾真正的暗面有着不少的联系吧。还是说它其实就是你所谓的暗面本身？怎么，绿者，你是让梅比乌斯把你的脑子给切掉了吗？我应该已经警告过你了，不要试着去寻找他，永远都别去。说出来你可能不信，是他自己来找上我的。哦，是艾莉西亚，他无意间和我说起了一些与你有关，或者说与至深之处有关的事。艾莉西亚，又是他，他都和你说了些什么？他说是他把你带出了至深之处，你们之间似乎是达成了某种约定，或者在我看来，一场交易。交易，你这么说倒也没错。艾莉西亚，梅比乌斯，梅。烛火之蛾的人就没几个不喜欢交易的。
拿点什么去换点别的什么，他们都很擅长这个，到死都是。所以艾莉西亚她到底是付出了怎样的代价才换来了你的自由？自由？你以为要是我想走的话，置身之处还能关得住我？而且，倒不如说，我是在离开了那里以后，才失去了自由。哼，艾莉西亚，她给我的是一场永无休止的战争，以及从另一个女人那儿借来的枷锁。也就是说，艾莉西亚想要的其实仅仅只是你的力量。不，不对，这实在是不像她的风格。谁知道那个女人到底在想些什么？我只知道，直到最后，她都没有来问我要过那场交易的报酬。报酬？在把我带出置身之处的时候，她说，想让我成为一枚劫财，有朝一日为她所用。结果，直到他死为止，这一天都没有来过。谢谢你送给我的唱片，伊甸小姐。你的歌声之中似乎有着一种神奇的力量，让我能在旅途的间隙彻底放松下来，稍作休憩。谢谢你，亚伊小姐，这正是它所存在的意义，也是我的荣幸。黑胶唱片在现在这个时代，也还是有很多人偏爱着用它来记录的音乐。说起来，伊甸小姐，我注意到了一件很奇怪的事情。嗯？从我目前了解到的信息来看，前文明的发展进程和我想象中的样子似乎有些微妙的不同。我本以为那会是一个高度发达的文明，与现在这个时代相比，它应该足以被称作是未来，就像是科幻电影一样。但现在看来，这种发达似乎只体现在了与对抗崩坏有关的事物上面。而且在其他方面，它与现在这个时代的相似之处也远比我所想象的更多。如你所见，亚伊小姐，我并不是一个会很在意科技发展的人。
不过，我多少也能理解会出现这种情况的原因。崩坏，它就像是一场战争，永无休止。而只有在这场战争彻底结束的时候，我们或许才会有机会迈向你所说的未来。也就是说，其实从某个时间点开始，钱文明就一直处于一种类似于战时状态的社会结构之中了。是啊，而我们则只能被迫坐在那台注定会将一切都卷入其中的战争机器上面。被迫去聆听他即将崩毁时的哀鸣，目视着熟悉的人们从上面一个接一个的坠落。生活如此绚烂，可他却从此一去不回。而至于牙医小姐你所提到的相似之处，我并没有对此感到意外。即便是相隔了数万年的时光，人类的身上也还是会存在着某些永恒不变的共性。而且，火种计划的存在，或许也对此产生了某些潜移默化的影响吧。火种计划？只是就连我也难以理解，为什么真正的伊甸会选择去执行这一计划呢？在时代即将落幕的前夜，究竟是什么让伊甸改变了自己的决定？还是说，他其实是把他托付给了某位值得信任的友人呢？嗨，牙医，怎么了？看起来闷闷不乐的样子。和我说说吧，是什么事让你不开心了？唉，你也觉得没比乌斯那么说很过分吧？算了算了，没关系的，我没那么在意。牙医，谢谢你，不用替我难过了，我还是喜欢你开心的样子，你笑起来很漂亮。我不是那个意思。你不是不打算追问这件事了吗？我当然想敞开心扉，把自己的伤心和委屈都告诉你，但这么容易就得到的答案，你也没法完全相信，对不对？而且，现阶段，我也不想说一些会引起争端的话。唉，副首领就是这样的，就算遭受质疑和非议，也还是得去照顾每个人的心情呀。所以，要好好对我。哎呀，怎么了？是这里让你觉得寂寞了吗？要我说，那个什么更深处也没有非去不可的必要。但看起来，你似乎对梅比乌斯充满了兴趣。梅比乌斯，他是世界社真正的创立者，也是黄金庭园后来的主人。既然如此，他
他的记忆体或许也会拥有更特殊的意义。你可以这么理解。哦，不对，也许原因出在他那个可爱的小跟班身上吧。但在特殊这件事上，我觉得大家都差不多。存在于此的音节，有哪位是常理所能束缚的呢？克莱因，他不是早就已经死了吗？哦，你说的是后来的那个？怎么，你又把他给弄丢了？千杰，你要是不会说话的话，可以闭嘴。啊，我当初就应该把你的嘴也给改造一下。或者至少也应该把它给缝上。你试试看。千杰，你要是不知道他去哪儿了，就赶紧让开吧，别在这挡我的路。那我要是说我知道呢？啊，那更好了，说来听听，他去哪儿了？或许你应该去乐土里找找看，说不定你就能在哪儿捡到他的一条胳膊或者是一条腿。但我相信你，梅比乌斯，你绝对会把它再拼起来，然后接着用。克莱因，他到底去哪儿了？对，没错，就是这样，梅比乌斯，就是这种被怒火所引燃的杀意。让他烧掉你那令人恶心的伪装，让我也看看你那张臭脸究竟会被这怒火扭曲成什么模样。废物，行了，别白费力气了，我还没有蠢到会上你的当。而且这种执着
只会显得你很软弱。千劫。所以你是怎么对牙医说的？他一无所得。其实我听到了。我不想继续谈论这个话题了，到此为止吧。再提起我的时候，你好伤心呀。果然，这才是你的心声吧？嗯？之前你口口声声说自己再也不会信任我了，我可是难过了好久呢。说吧，你要怎么补偿我？这两者之间并不冲突。我知道你最后的选择有何意义，我会尊重他的。很不坦率哟，凯文。但没关系，我已经知道了自己想要的答案。如果有机会，真想再见一次外面的那个你呢。要做的事好多，但焦虑是女孩子的大敌，保持优雅的走吧。是什么时候来开始行动？电闪雷鸣之刻完成。风传来落叶的低语，摇曳着过往的灵音。
刻完成。我能给你的帮助。电闪雷鸣之刻，准备好了，开始行动，走吧。旧时代，人类这一族群已经有所进化。准备好了，这是路途中从来没有出现过类似的状况，是我到达了其他的区域，还是说不往事乐途他的确出现了一些问题。什么人？时间有限，来不及解释了。总之，构成你所在区域的记忆出现了一些问题，同时，你的意识与自我认知也受到了一定程度的影响。所以接下来请不要相信你自己的常识。跟随我的指示前进，我会带你回到现实。我为什么要相信你？你不相信我也可以，只要按我说的做就好了。一般来说，这样会更有效率。但你至少应该表明自己的身份，我不可能对一个从未见过的人言听计从。不知道名字和一个陌生的名字对你来说应该没有区别。实验体，你现在更应该关注的是自己的处境。陌生的声音是其他应节吗？还是世界蛇的成员？又或者而且，
实验体这种称呼，似乎让我想起了某个人。刚才那是要稍作休息吗？三条通路，怎么会这样？果然和我的推测一样，从观测到的能量反应来看，那片区域的传送锚点应该也出现了一些异常。你能再靠近他们一些吗？我需要更详细的数据。但是在我给你指示之前，最好不要贸然启动他们中的任何一个。好，我去看看。走吧，不要再靠近那个传送锚点了。为什么？我说过，你不能再信任自己的常识了。虽然性质没有发生变化，但它所指向的区域已经相当混乱。也就是说，你很可能会在那里遭遇异常强大的敌人。我不建议你这么做。可是，从锚点上的标识来看，这才是最安全的那条路。这个突然出现，自称要带我回到现实的人，他真的值得我去相信吗？还是再去观察一下其他的传送锚点吧。开始行动。就是这里，观测数据显示只有它连接到了正常的区域。你确定吗？在我看来，它反而是最有问题的那一个。那说明你的常识已经开始出现问题了，实验体。数据观测的结果是绝对的，尽快离开那片区域，否则没人知道会发生什么。这个人，他真的可信吗？还是再去观察一下其他的传送锚点吧。走吧。这里应该没什么问题。从记忆的构成来看，这个传送锚点所连接着的区域似乎属于天会。天会苏？不可能，这不是他的刻印。而且这个传送锚点，它实在是太让人感到不安了。还是再去观察一下其他的传送锚点吧。开始行动，走吧。开始行动。走吧。嗯，你为什么？博士，您怎么来这里了？也和他一起来过这里。他说的的确没错，可他究竟是谁？你已身处阴影之中，但你仍要小心，
小心那些比阴影更为阴暗的存在。走吧。电闪雷鸣之刻完成。这个需求做完之后，对待敌人无需怜悯。电闪雷鸣之刻完成。人类一定会彻底战胜崩坏，只不过我们对人类的定义……准备好了。我已决定面对自己的命运。血圧、体温、心拍、運、バイタルサイン正常、観測を終了する。こんにちは、実験体。現実にお帰りなさい。这个声音，你是刚才的。抱歉，你的样子稍微有些，别致，我一时间没注意到。为什么不按我说的去做？
从模拟结果来看，在进入其他传送锚点后，你的生还概率最多只有 30%。 30%？ 对我来说这已经是很高的概率了。那你想让我走的那个呢？34.7%。我知道，在你看来，这可能并没有什么区别。但你无法否认，那的确是一条更为安全的道路，即使只有4.7%的差距。我同意你的说法，但相比于陌生人的指示，我想大多数人都还是会更相信自己的判断吧。所以人类才总是会感到后悔。作用于弗格森脑晕的某种反应的确会给个体带来这种感性而又愚蠢的。算了，解释了你也听不懂。所以现在你能向我做个自我介绍了吗，陌生人？我是克莱因，梅比乌斯博士的助手，现在主要负责的是往事乐土的日常维护工作。往事乐土的维护者，那么你也是英杰之一了。记录乐土中出现的异常状况可能会对实验体的视觉或逻辑处理功能造成某些不可逆的损伤。好了，我知道你不是一位英杰了，那你又为什么会存在于这里？因为这是我的工作。如你所见，我是由梅比乌斯博士设计制造的武装人偶，和你一样都是现实中的存在。但你不必对我使用任何用于年长者的尊称，直接称我为克莱因就好。你好，克莱因，我的名字是雷电牙医。从效率上来说，你没必要进行自我介绍。在你刚刚进入乐土的瞬间，我就已经收到了最高级别的警报。谁也没有想到会有一位绿者以后继者的身份来到这里。我对乐土进行了紧急维护，否则……你也许就会见到他的那些防御措施了。听起来，我似乎应该和你说声谢谢。不客气。如果你没有更多的问题了，实验体，那就让我们来聊聊你接下来的工作吧。工作？初步推断，你刚刚所遇到的异常现象，应该是乐土对绿者做出的排异反应。虽然这个词一般都只会被用于生物领域，但这或许能帮助你更快地理解现状。而为了尽快修复这些异常，
我希望你能帮我在乐土中得到更多的观测数据。我为什么要帮你？因为现在乐土中的后继者就只有你一个人。尽管如此，但是我拒绝。我并不是为了做这种事才来到这往事乐土的。哎，拒绝了？为什么？为什么你可以拒绝别人的需求？啊？难道不是应该先把它接下来，然后再把它按时完成才对的吗？哪怕对方把之前的想法全部推翻，又要从头再来一遍，也是不应该去拒绝的，不是吗？你生活在地狱里吗？总之，这些异常并没有对我产生太多的妨碍，我也没有必须要去帮助你的理由。如果你的探索只会维持在当前区域的话，的确。好吧，没关系，我自己会去试试看的。等等，克莱因。嗯？你刚才提到了当前区域，也就是说，乐土中的确还存在着我尚未抵达的更深处。嗯，但现在的乐土已经变得越来越混乱了。在彻底修复异常之前，维持现有区域的稳定就已经很困难了。如果是这样的话，克莱因，我可以帮你。啊？前往乐土中的更深处，本来就是我此行的目的之一。但如果我发现修复这些异常对我而言并没有任何帮助的话，那也就到此为止了。没关系，这已经足够了，谢谢。所以，我应该怎么帮你？啊，这个，这是，没关系的，位置不是很重要，不会影响它的功能。解释起来有点困难，你就当它是一种仅能在乐土中使用的额外组件吧。在出现异常的时候，你可以用它来主动和外界进行通讯，我会尽快回应的。
小鬼。电闪雷鸣之刻，准备好了。你应该不会嫌我话多吧？还是以前也和他一起来过这里？开始行动！电闪雷鸣之刻，准备好了。时刻准备好了，又是之前的。克莱因，你能听到吗？很罕见的能量反应，偏偏是在这种时候。我得想办法绕过这片区域才行。请等一下，现在能够观测到的数据很有意义，我会很快帮你恢复正常，请再坚持一会儿。还需要多长时间？如果可以的话，你仅要多坚持一会儿吧。克莱因，应该已经恢复正常了，你再试试看吧。要稍作休息。克莱因，你确定问题已经解决了吗？敌人反而变得更多了。请稍等，让我再看一下。等等，他们的目标似乎并不是我。摒弃所有的杂念，让你的心与手中的利刃融为一体。让雷鸣抵挡所有的罪孽。克莱因，刚才那究竟是？很显然，乐土本身的功能出现了一些问题，让它不能再正常的复现出你记忆中的人与物了。所以，原因呢？暂时还不清楚，我还在分析你观测得到的那些数据。但如果只是一些简单的推测的话，大概有两种可能性。第一，是你自己的思维出现了某些问题，让你错把那些崩坏兽当成了同伴。你现在就可以排除掉这种可能性。但另一种可能性也已经被排除了。
如果你自己的思维没有出现问题的话，那么就只可能是有人修改了乐土模拟记忆的逻辑。可是现在乐土中的后继者又只有你一个人。总觉得嫌疑好像落到我自己的头上了。别那么盯着我，我是清白的，虽然没有证据。有没有可能是乐土中的什么东西正在试图篡改我的思维？不可能，只要你学过最基础的神经科学，还有脑机融合系统的计算理论与方法，外加一点点社会心理学的背景知识，以及……好吧，看你的表情，你应该是没有学过这些东西了。唉，时代果然是变了呀。我觉得这和时代应该没有什么关系。总之，我只是想告诉你，会发生这种情况的可能性，小到可以忽略不计。至于具体的结果，还是等数据分析结束后再说吧，我会第一时间通知你的。那副耳机我好像从来没见你把它戴上呢。它真的能发出声音吗？还是说它只是一件可爱的装饰呢？这么说来，你戴耳机的时候用的是哪对耳朵？艾莉西亚，我们不一样，我不会仅仅因为一件事物可爱就把它随身携带。那就让我来确认一下吧。艾丽西亚，你听见了，听见了，真的有声音呢。啊，竟然是这种风格的音乐呀。英，难怪你和伊甸没什么共同语言呢。有什么问题吗？当然没有，各有所爱嘛。电闪雷鸣之刻，准备好了。
艾莉西亚的贴心提示。电闪雷鸣之刻，准备好了，走吧。电闪雷鸣之刻完成。是你吗，克莱因？我监测到了一些奇怪的数据波动，你那边有什么异常状况吗？这里很安静，四周也看不到什么敌人，这算是你所说的异常吗？做好觉悟吧。从观测到的数据来看，显然不是。真巧，我的眼睛也观测到了。开始行动。奇怪，从你那里突然传回来了很多废弃数据。稍等，我尽快处理一下。在这之前，尽量不要接近那些敌人。开始行动。克莱因，你有什么进展吗？这里的环境变得越来越奇怪了。算了，先用临时方案处理一下好了。你应该可以在附近找到一些会发光的植物。植物？你可以去点亮它们，来让那片区域暂时恢复正常。哇，有必须要去完成的事，开始行动，走吧。傻丫，似乎没有发生什么变化。不，回传的废弃数据已经在减少了，继续按我说的去做。你还能听到吗，克莱因？克莱因，他去哪儿了？抱歉，我似乎把你的事……走吧。开始行动。克莱因，刚刚到底发生了什么？为什么通讯会突然？请稍等一下。我找到了刚才那种异常现象的成因，短时间内你应该不会再遇到它了。所以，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是乐土中的天气系统。天气？对记忆中的天气进行模拟复现，这是乐土最为基础的功能之一，但不知道为什么，它似乎被错误地和乐土的自动防御系统联系在了一起。也就是说，在监测到绿者的能量波动时，乐土中的天气也被作为一种防御措施启动了。
因为这不应该是它原本的用途，所以在我关闭防护措施的时候没有进行特殊的处理。而结果也就是造成了你所看到的那些异常。总之，现在问题应该都已经解决了吧？要想彻底解决这一问题，可能还要花上一点时间，但我已经修改了它的触发机制。简单来说，意外发生的概率已经被降低到了10万分之1左右。从体感的角度来看，你可以认为它就是零。也就是说，我几乎不会再见到之前那些异常现象了。嗯，可以这么认为。但对你而言，情况依然不容乐观。嗯？结合前几次观测得到的数据分析，我现在可以非常确定地告诉你，这些异常当中明显存在着人为的痕迹。你是说有人在刻意妨碍乐土的正常运作？嗯，在乐土对绿者做出反应的同时，有人利用了这个机会把自己对数据的改动隐藏了起来。能追溯到源头吗？暂时还不能，对方所用的手段非常巧妙，溯源需要花上很多的时间。相比起来，我认为还是将数据恢复至被改动前的状态更重要一些。但很抱歉，就连这件事我也没能做到。虽然那些异常状况已经不会再出现了，但他们曾经的存在还是让往事乐土产生了永久性的变化。在往事乐土中，你应该见到过一个奇怪的传送锚点。嗯，它似乎连接着某个未知的区域，但我却无论如何都无法进入那里。这很正常，那片区域原本是为千劫所准备的，但在很久之前就已经被废弃了。而现在那里却又凭空出现了一片全新的区域，就连我也不知道那里究竟会有些什么。至于你想要找到的前往乐土更深处的道路，那个特殊的传送锚点，他却突然消失了。也就是说，消失的锚点很有可能是被连接到了那片全新的区域。我不确定，但这是可能性最高的假设。好，我知道了，我会去看看的。啊，请等一下。嗯？那个，刚刚你不在的时候，有人来找过你。嗯，是艾莉西亚吗？她在哪儿？不，那个人和你一样，是从乐土外面来的。外面？嗯，你可以去休息室看看，他应该还在那里等你。绿者，你居然还没死。你真该换一种和人打招呼的方式了，千杰。
你准备活到什么时候？好吧，至少你努力过了。有时间谈谈吗？我说没有，你就会滚了吗？不会的话，那你还问什么？有话快说。我想和你聊聊与背叛者有关的事。既然你和英曾经都是独勇的一员，那你们对此的了解应该也会比其他人更多一些。别在我面前用背叛者来称呼英，绿者，你没有这个资格。英，不，我指的不是。我不知道你们是怎么看待我的，但当时在场的那些，他们难道就比我更像是人类吗？千姐，我想说的是，他们杀死了一个无辜的女孩，却说是恐惧替他们扣动了扳机，迎来了难得的胜利。甚至在为此欢呼，为此庆贺，一群垃圾渣子，死有余辜。千姐，你冷静一点，我想问的是，你还想问什么？绿者，算了，至少我也努力过了。凯文，我又见到了一位使用神之剑的英杰。你的天火圣才，华的雨杜尘，伊甸的伊甸之星，苏的千剑一城，13把神之剑，13位英杰，不免令人浮想联翩。这二者之间并无直接联系，神之剑并非普通人能够轻易掌握的力量，而融合战士则刚好是最合适的人选。就算是我，在接受超变手术之前，也不可能真正解放第七神之剑的额定功率。我知道普通人使用天火圣才需要付出多么沉重的代价。我好奇的是，还有没有其他神之剑曾经被英杰们使用过，比如黑渊白花。在我的时代中，他的使用者是一位强大的战士，甚至和真正的你交过手。那又如何？没别的意思，只是对他曾经的持有者有些好奇。第六神之剑，我不知道他最后归属于谁。在很长一段时间里，他被分成两个部分，由不同的人持有。但最初，他是艾丽西亚的武器，只不过后来他主动交还给了烛火之蛾。为什么？他觉得那把武器不够可爱，是吗？是。伊甸，我还是有些好奇，
你为什么会把这座黄金庭园交给梅比乌斯？啊，梅比乌斯博士，他的确在某些事情上会显得有些偏激，但请不要为之误导了我的朋友。梅比乌斯博士也和其他十二位英杰一样，是一名为人类而战的融合战士。他只是不太擅长说出自己内心真实的想法，也不像艾丽那样喜欢亲近别人罢了。你当时知道他准备用这座黄金庭园来做什么吗？当然，但了解并不等同于理解。梅比乌斯博士，他的眼界与想法总是领先于众人，甚至常常都会领先于时代本身。我相信，那时的他一定早已预见了我们注定失败的结局。而那时的我，或许只是直觉吧，但我也或多或少地意识到了自己的命运。所以，我将这座庭园托付给了梅比乌斯博士，或者说，托付给了他所说的未来。属于我们的时代，或许终将如尘烟一般消散。但这座黄金庭园，它却将永远于此等待，等待着下一个时代前来探寻真相的人类，也就是像你这样的人，牙医小姐。
堪寐的歌声。啊，谢谢，很高兴听你这么说。当年的人们原来还在用黑胶唱片吗？啊，不，这只是我个人的爱好罢了。比起数字网络单调的零和一，我还是更喜欢黑胶唱片这种能够触摸到的歌声。他借一道道凹槽，将时光永远刻在了自己身上。他让我知晓自己的歌声如何震动了当时的空气，如何震动了当时的时间。我如今依旧能够触摸到这些震颤，触摸到人们曾经为我而响起的欢呼声。听起来很浪漫。你要是喜欢的话，这唱片就送给你好了。哎，他替我记住了往日的时光，希望你能替这个世界记住我。我会的。谢谢你，我的朋友，愿此刻时光永驻于你的心中。
牙医小姐。啊，真抱歉，你已经等了很久了吗？没什么，我只是不想打扰到你。没关系的，我没有在做什么，或者说对我而言，现在已经没有什么必须要去做的事了。但或许是我的错觉吧，总觉得每时每刻你都像是即将要登台演出一样。我能感受得到那种僵滞未至的流逝。我想这或许只是习惯使然吧，就像你一样，牙医小姐，此刻的你也同样做好了可以随时应对战斗的准备，不是吗？面对崩坏，我认为这是必须的。倒不如说，你所呈现出的那种安然自若的神态，反倒有些不合常理。我看上去并不像是一个战士，对吗？我不是那个意思，我只是想象不出伊甸你是如何战斗的。嗯，我能理解你的疑惑，牙医小姐。毕竟在刚成为融合战士的那段日子里，就连我自己都不知道这个问题的答案。尽管我所融合的崩坏兽十分强大，但我却不像凯文和艾丽他们那样有着丰富的作战经验。虽然常常会有人将战场比作是战士的舞台，但对那时的我而言，唉，就连我自己都觉得那场手术有些暴殄天物了。我知道自己缺少了某些东西，就像是一首歌里缺少了某些关键的和弦，但我却并不知道自己所缺少的究竟是什么。总觉得好像回想起了自己刚成为女武神时候的样子。不过很快我就在一次任务之中找到了属于自己的答案。哦，那是一次针对新开发的神之剑武器进行的实战测试任务，由另一位战士主要负责，而我则刚好与之同行。虽然测试得到的数据已经远远超出了研究员们的预期，但亲历了现场的我却莫名地产生了一种违和感。违和感？嗯，就像是我能听出一首乐曲之中那些不和谐的音符一样。我能感觉得到，那柄神之剑中似乎也同样存在着某些不和谐的部分，让它难以发挥出自己应有的威力。而我，或许我能够让它展现出本应属于它的闪耀。所以在那之后，我向组织提出了申请，想对那柄神之剑的威力再进行一次测试，当然是由我亲自来操纵。结果如何？结果证明我的直觉并没有错，或许只是偶然的好运气，或许是他和我体内的崩坏兽因子产生了某种奇特的共鸣。在我的手中，他所展现出的威力远比之前的测试高出了几个量级。后来，他也就成为了我最常用，也是最喜欢的武器。第
九神之剑，星海邪律。你看起来心情不错，如果你愿意接受建议的话，可以多对别人笑一笑，有助于改善你的人际关系。我试过，但大多数人听到后都在发抖。我是说更健康一点的笑容，就像是爱丽，或者 maybe 算了，
所以除了战斗以外，竟然也会有别的事让你感到这么愉快。看来你还没发现啊，绿者，你的确和其他人不同，变化，我有多久没见过这种东西了？你既然能做到这种事，来挑战我，让我看看你和那些孱弱不堪的绿者们之间到底有什么区别。孱弱不堪，我还是第一次见到有人这样评价绿者。人们常说无知者无畏，千姐，你又面对过多少绿者级别的敌人呢？是吗？好了，没必要这么具体，我只是随便问问。现在看来，英杰们比起纯粹的战士，还有其他更重要的身份。像你这样的类型，反而是少数了。怎么，你想说只有我，除了战斗一无是处？如果你非要这么想，那也没办法。但能在这一点上登峰造极，也不是件容易的事。在我的时代里，我似乎还没有见过像你这样热衷于蹂躏的人。他们战斗是为了让更多人再也不用战斗，而你恰恰相反，你的战斗是为了今后还能继续战斗。你的时代真是无聊啊。或许是因为你们都太弱了。这正是我的疑问所在，千姐，你的强大怎么看都太不协调了，它到底从何而来？友情、努力、胜利，这些词怎么看都和你没有一点关系。你说对了，这件事和你也一样，没什么关系。不，力量虽然不是我的目的，但它的确是一种很好的手段，至少可以让一些悲剧不再发生。哼，那你也去做手术吧，会有人对把绿者变成融合战士感兴趣的。别来烦我。你应该知道，我想问的不是这个。在接受超变手术前，你已经拥有惊人的实力了。哼，这有什么值得一提的吗？用不着多此一举，绿者，你不可能再见到像我一样的人了。哼，也未必。如果你还能再活上几万年，也许有机会吧。你做得到吗，绿者？
在上一个文明中，你在很早的时候就已经接触过崩坏了，以病症的形式。没错。可是，那种无药可医的病症，你们究竟是如何战胜它的？似乎从某个节点开始，这种夺取过很多人生命的灾难，就再也没有人提起了。答案很简单，来访者，我们从未战胜它。我们的确找到过一种昂贵的方式，能让极少的感染者继续前行，可他们所走的是逝者铺就的道路。这也是我最无可接受的失败，最不可原谅的罪愆。抱歉，我不该提起这件事。不必介怀，来访者，我从没有试着忘记这些事。无需他人提醒，我自己也会将每一位逝者的名字铭记在心。那场灾疫之所以再无人提及，是因为与崩坏之后的作为相比，它所带来的伤亡已经不值一提了。于我而言，那是一生未能消解的业障，可对于崩坏，那仅仅是一个开始，甚至不足以留下痕迹。我们曾认为牺牲千人拯救一人难以接受，但最后这也成了一种奢求。我明白了，多谢。请留步，来访者。嗯。想来这便是因果吧。是凯文让你来到这里寻求答案，那么他自己现下如何？圣痕计划已经开始了吗？没错。感谢你，来访者。怎么了？如果需要，你可以问得再详细一些的。没什么，我所经受的失败已经足够多了。既然如此，就再添上一件吧。但愿这一次失败也有其意义。
来访者，你为何感到困惑不解？我确信自己没有显露一丝一毫，你能够感知别人的心绪。我曾是医者，了解病人的想法是必要的能力。在接受超变手术后，这种以经验形成的感官也被切实放大了。这并非我的本意，如果你对此感到介怀，我也可以将其封闭。没关系，如果你有利用他的意图，也就不会将事实告知我了。不过，这的确也是我一直以来的疑问。说是更为达观也好，更具智慧也好，总之，在英杰当中，你在思想这一层面似乎显得不太一样。这也是你作为精神感知型融合战士的特质吗？还是说你在接受手术之前就已经这么……这么……抱歉，我一时之间找不到合适的形容。好打讥讽，神神道道，来访者，这是你想要说的吗？这……无需介怀，早已有很多人指出过这一点了。在他人看来，的确是超变手术让我的性格发生了变化。在此之前，我曾和众人一样，囿于凡俗，却也能因小的哀欢而心绪起伏。我与其他精神感知型融合战士进行过交流，有些人认为这是开悟，有些人则认为，他们因此失去了真实的自我。那，你又如何看待这一点呢，苏？如果我说真的得到了与众不同的视野，那么，这就是我必须付出的代价了吧？窥见道路的所在，却永远无力亲身走上前去。这比迷途失路更让人心灰意冷。但相比起来，我已经足够幸运了。思维能够让我们付出的代价何等深重，我也曾见到过更加严酷的牺牲者。
牙医小姐，在现在这个时代里，还存在着像这样的花吗？虽然样子稍微有些不同，但我想这应该也是樱花的一种吧。以前我家的庭院里就有一棵很大的樱树，每到樱花盛开的时候，我都会和父亲一起坐在庭院里饮茶赏樱。可后来，或许是父亲不在了以后，太久没有人照顾他的原因吧，那棵樱树慢慢的也就枯死了。是吗？真可惜。其实，我也已经很久没有见到过樱花了。最后一次，还是在和千杰一起执行任务的路上。那时我们虽然战胜了约束之律者，但面对那样悲惨的胜利，我实在是没有停下来赏樱的心情。实不相瞒，就连你现在所看到的这只樱花都是伊甸送给我的。一只染血的樱花，这不像是伊甸的风格。也许他是在哪里得知了我过去的习惯吧。伊甸说，这朵花上的血迹对我来说意义非凡，但当我追问他的时候，他又什么都不愿意说了。过去的习惯是勿忘我吗？虽然后来我已经很少会再把它当作自己的象征，但我所做的事却还是和从前相差无几。鹰，你在独勇，你在烛火之额中所负责的事物会是我所想的那样吗？我没有第二条路可选，这是我和烛火之额和梅博士的一场交易，只有这样我才能真正守护自己所应守护的人。
雅姨小姐，你到底是因为什么才前来往事乐土的呢？为什么突然问起这个？只是在你脸上看见了熟悉的神情。雅姨小姐，你能想象生存在末日前夕的人类是什么样的吗？出于职责，我和他们中的很多类型都打过交道，清剿组织，缉凶追恶，这些事我都经历过。事实上，甚至在某段时间，这些事物占据了我工作的绝大多数。直到再无必要之前，烛火之额始终还是在维护秩序的，至少是表面上的秩序。那么你在我身上见到了哪一种熟悉的神情？先回答我一个问题吧，雅姨小姐。在你的认知里，那些面临末日的普通人，他们是什么样子的？灰心绝望，惴惴无助。按照常理来推断，的确。但事实并非如此。就我所见，人类远比我们想象中坚强得多。无论一个人是多么普通，多么羸弱，在面对绝境的时候，他们脸上最多的神情可以说是与虎谋皮。很难想象吧，既决绝又绝望又残忍，却没有轻弃的意思。我还记得第一次见到这种神情时，我正在追查一个以庇护名义收容孤儿，却在暗中进行崩坏抗性实验的团体。当我在阴影里窥视他们的据点时，有个相貌机敏的孩子，就是用这种神情接过了分配给他的食物。多么坚韧的求生意志啊！明知道被收容在那里很危险，但为了不被饿死，所以选择留下。那种意志让人相信，他无论如何都能找到方法活下去。后来呢？没有后来了。当晚，他的人生就结束在了手术台上。仅仅只是一场日常实验。这和你刚才表现的态度似乎截然相反。因为这才是我想要告诉你的，雅姨小姐。与虎谋皮确实有效，但也足够危险。我不知道你面对的人是谁，但既然你也拥有那种神情，那还是多加小心吧。我会记住的。